嘉义大埔发生规模6.4的大地震，当地真侪徛家厝的壁倒必顺甲立芳，因为这地震山区六石头，大埔乡西兴村对外道路未通，有50外人掉伫咧整理。加在中昼进前有几条路已经拍通啊，嘛无人受伤。 大细粒石头落来路面，有的路段互土石挡掉的。现场伫咧嘉义县大埔乡西兴村第8林出入的道路，21号这场瑞士规模6.4的强震，倒伫道路中段，西兴村大约50人受困变孤岛，加在也有村牛。有啥物状况无？啥物迄个阮爱做。哦。半暝阮落来处理。哦。 这时，工程人员正往抢通嘛，合力甲挡路的大石刷走。工程人员讲天无光就来巡，沿路咧清理。多处的民宅它有受损，可是人员都是平安的。那今天早上在天亮之后，我们就开始。 在晚上确保人都平安之后，我们在早上就开始在做全面性的盘点。王所表示，西兴村道路已经单线通车，伫咧镇因为大埔乡财损袂少，注定了后佫有真侪地动，亲像21号12点26分，佫是一尊天摇地动。大埔乡公所的办公室倒椅、卡顶也甲真大力，天棚嘛落落来，嘛有徛家外墙必顺落了真侪物件落来，赶紧救封锁线。叫摇到精神啊！ 民众惊到唔敢困，即口罩即是发现家己厝内的壁面绑落来，2楼阳台还有室内连接的所在已经出现空棚。这个都裂开了，这个还好。你看这个，然后这边全部都裂，上面整个都裂开。921较无遐严，咱遮较无遐严重。这届真正很严重啊！ 真侪人伫咧地动了后，厝内物件东倒西歪。嘉义市即时有卖场的商品四价也，嘛有一栋大楼壁面有壁损。大地动了后，有人惊到唔敢转去困，有人即是真透早就起来爱恢复家园。加在的是伫咧嘉义县市无造成人命的伤亡。公司新闻林慧婷、王丽婷、林昭宽嘉义报道。